分尸需要几个步骤，很简单，一把菜刀，一瓶烈酒，使劲挥砍。可以这么说，这绝对是你观影至今见过的最生猛的男人。只因不满女友送的原亮色帽子，他手持菜刀追着女友满街跑，当着监控的面对他连砍几十刀。时间2019年6月14日，地点四川省绵竹市。这天凌晨，福城警方接到群众报案，有个疯子在花园路附近持刀乱砍，民警迅速赶到现场。穿过拥挤的人群，映入眼帘的是血流成河的地面，以及躺在地上的两男一女三名伤者。女子双手断裂，头颅与身体几近分离，浑身上下几十处刀伤，刀刀致命，已当场死亡。而趴在血泊中的两名男子虽伤势较轻，但也因失血过多陷入昏迷。不多时，救护车赶到将两名伤者带走抢救，同时民警也对现场展开走访，寻找知情的目击证人。经了解，女性死者名为冯月，是这条美食街的常客，经常在附近茶馆喝茶。据该店老板所述，从昨天晚上8点开始，冯月就一直待在店里打麻将，直到凌晨2点丈夫来接，冯月这才跟对方离开。可谁也没想到，两人前脚刚走，后脚就已阴阳两隔。通过进一步调查，两名受伤男子的身份也逐渐明确，分别是冯月的丈夫安辉和他的前男友胡鹏。调取事发地监控发现，警方发现凌晨2点40分，冯月、安辉两人离开茶馆，向着居民楼方向走去。而就在两人离开不久，安辉出现监控中，他一手捂着右腹，悄无声息地跟在二人身后。3点15分，夫妻两人路过一家商店，此时安辉停下了脚步，将手中东西交给冯月，自己进商店购买日用品。也就在这时，胡鹏出现了，他与安辉擦肩而过，笔直地朝冯月走去。就在对方毫无防备之时，他抽出菜刀直接发难：宝贝，分手吗？敢分是吧？那我就用菜刀砍断你的脖子，削掉你的头皮，把你的脑袋瓜砍成多边形。这个时候女的已经倒在地上，看不到人。你看哈，这个男的就一直在砍，你看看得出来是用很大的劲，足砍了有10几刀。将冯月砍死后，胡鹏并未罢休，他又盯上了购物回来的安辉，看着对方手持菜刀，目露凶光，好汉不吃眼前亏。安辉赶忙逃跑，而胡鹏则手持菜刀在后方追赶，两人很快便缠斗在一起。在这期间，一名路人恰好经过，他一边呵斥着二人，一边拨打了110。报警人就把这两个人吼开了，两个人就没有再打了。然后这个安辉也是很关心冯宇，就马上跑到这个女性受害者这个地方，他就过来检查他那个伤情。怎料胡鹏仍不罢休，他提着菜刀气喘吁吁地走来，两人再次扭打在一起，直至双方都重伤倒地，这场血案才落下帷幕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到底是怎样的仇怨竟让胡鹏三番五次对二人痛下杀手呢？调查发现，冯月与安辉其实并不是夫妻关系，两人已经离异多年，只是一直居住在一起。纵使已经离婚，但安辉还是十分在意冯月，他不仅是一个家庭主夫，还是全家的经济支柱，每天白天上班，晚上做家务。而冯月则每天悠闲自在，打牌、看剧、购物，怎么舒服怎么来。2019年3月，因工作需要，安辉被派遣到了新疆出差。虽然两人相隔千里，但每晚都要煲电话粥。也就是在此期间，胡鹏注意到了经常来茶馆打牌的冯月，不出意料，他也被深深的吸引，开始对冯月展开疯狂的追求。这绝对是你见过迄今为止最生猛的变态。为了留住昔日爱人，他拿出菜刀狂砍女友，剁掉四肢，卸下头颅，直至女友失去生命体征，他才满意扭头，对着行人继续行凶。面对胡鹏的追求，冯月始终奉行着三不原则：不主动、不拒绝、不负责，就这样一直吊着胡鹏。而在胡鹏看来，对于自己的示爱，冯月是接纳的，没拒绝就是同意，他现在就是自己的女友。于是胡鹏开始努力工作，每天起早贪黑，打着双份工，赚到的钱大部分都买了礼物送给冯月。可世上哪有不透风的墙，就在他还傻傻幻想着二人未来的婚姻时，街坊的闲言碎语传入他的耳中。胡鹏这才得知，原来冯月在新疆还有着一个藕断丝连的前夫。他并没有生气，
直接反手拨通了安徽的电话，说出了自己的霸气宣言：兄弟，你在新疆就别回来了，老婆我会帮你照顾的。得知这一小消息，安徽怒不可遏，我这才出差几天，怎么家就给人偷了？他立即从新疆赶回绵竹，当面质问冯越：你到底玩的什么花样，脚踩两条船，像双龙戏珠啊？怎料冯越却矢口否认，拒不承认自己与胡鹏的关系，还当面拨打了对方的电话，将胡鹏一脚踹掉。冯越的三言两语就否定了二人的关系，可在胡鹏看来，他为这份感情付出了太多，而冯越就像个骗子一样，骗钱骗感情。胡鹏越想越火大，他要报复程越。于是在案发当晚，胡鹏揣着菜刀蹲守在茶馆门口，耐心等待着冯越出现。时间一晃来到凌晨三点，二人走出茶馆，胡鹏悄默声地跟在身后，看着两人腻腻歪歪的模样，他越来越火大。正好安徽要去超市购物，于是他抓住机会冲上前，掏出菜刀砍死了冯越。随后他又将目标对准了安徽，可惜对方人高马大，两人缠斗一番，双双重伤倒地。我也是不傻，真的是叫傻，前面对你，你那么对付我，我就觉得不得意，你心里还是有点点胃亏啊。至此案件真相大白。